我是很喜欢艺术的人，但太过讲的不算。破坏大自然的人，应该是人类和自然的敌人。艺术只是他用来做自我膨胀、自我感动的遮羞布罢了。但这跟什么龙脉、什么918扯不上一点关系。有人要这么扯上一些什么民族情绪啊，什么风水八卦啊，是不是想借此转移环境破坏的这个问题呀？要不呢，就是想蹭热度，但是呢又没有脑子，